進化佔有了不安的變卦，城市內散播着各種聲音不像話，陶醉地猜測將會有誰稱霸生存遊戲，應該怎招架？最終不管走得多遠，未會鬆開手離群，沿途是你來為我遮風當樹蔭，再提醒掌聲背後的初心未泯，洪流暴烈也要在頂峰把守，留低一打掌。小爭吵氣氛，還記着你半夜對我掏出心內話，才會拒絕率真的微笑逐漸區色化，難忘舊日你我在鬧市裏，年少得多瀟灑，若人最終不管走得多遠，未會鬆開手離群，沿途是未會鬆開手離群，誰係老我？誰料你率先跟我分，再提醒掌聲聽着偶爾會失神，從頭亦願意再步步與你泥沼之中打滾，故事最終幾多分岔跟意外也跟一手前行。我哋都多謝你哋 Mirror， 再次俾掌聲 Mirror。不如咁啦，我哋集齊12個，我哋俾我哋嘅 Mirror 又同你哋影合照好唔好啊？影合照好嘛？俾佢哋影下你咧。我有一個企位嘅建議啊，係你哋出道有個。